那我们说这个机构呢的组成要素呢是构件和运动赋，那么构件呢是通过运动赋把它连接起来的，那么连接起来这样一个系统呢我们称为呢运动链啊。下面我们就来介绍一下呢这个运动链啊。那么什么是运动链呢？实际上就是构件通过运动赋直接连接而构成的可动的系统啊。那么这时候呢这个运动链可以组成一个封闭的系统，也可以组成一个未封闭的这个系统。那这时候呢我们把封闭的系统呢就称为了封闭的运动链，那这时候呢简称为呢这个闭链啊。那么未封闭呢我们就叫做开式运动链，也简称为呢开链。下面我们看几个例子啊。那么一般来说这个闭链呢主要在机械中呢大量的是采用的这个闭链，而开链呢是在机械手中的应用。我们看这两个例子啊，一个呢是用四个构件和四个转动赋组成的这样一个运动链啊，它们是相对可动的啊，而且是一个封闭的，所以我们把这个叫做闭链，也叫做呢铰链四杆运动链。那么第二个呢，我们看这个是由四个构件和两个转动赋和一个移动赋组成的，而且这个是未封闭，所以它是一个开链啊。我们看它的相对运动啊，也是相对可动的，所以这些呢都属于呢运动链。那么运动链呢，我们还可以按照运动它的是不是在一个平面内，又分为呢平面运动链和空间运动链啊。我们来再看这个例子啊，那么这两个例子呢，后面这两个例子看它的运动呢都是不在一个平面内，而且是空间运动。而第一个呢虽然都是用转动赋组成，但是呢构件的运动呢不在一个平面内，所以是空间的运动链，而且是一个封闭的，所以呢是一个封闭的闭链啊，空间的闭链。那么最后一个呢，这个是由两个转动赋和一个球面赋一个球销赋组成的这样一个运动链，它是一个开链啊。你看它的运动也是不在一个平面内，是一个空间的开链啊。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讲的组成系统。那么这个系统能不能用来实现运动变换和力传递呢？这个显然是不行的啊。那么要实现的话，它必须要选择一个固定的参考系啊，才能组成一个机构。那么这时候呢就才能形成的机构。那么下面呢我们来介绍呢什么是机构。那么什么是机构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还是从运动链开始。那么这个呢是由四个构件四个转动赋也叫铰链而组成的这样一个相对可动系统。所以呢这是一个呢平面铰链四杆运动链。它是可以相对转动的。但是这样一个机构呢它是无法使用的啊，就是我们可以看呢它是有只能是有确定相对运动啊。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如果把这个构件呢构件四加以固定，并把它做成了一个基座形式。现在我们看就得到这样一个装置啊。那么这个呢实际上就有固定构件的这个运动链啊，实际上就变成了一个机构。那么这时候呢我们给它一个某一个构件呢按已知运动规律来运动，你看这时候其他构件的运动呢它就确定，而且可以用这样一个机构呢把一个转动运动呢给它变换成了一个往复的摆动，这样呢就可以实现的运动的变换，也就是我们讲的这个机构是用来实现运动变换和力变换的这样一个装置啊。那我们看什么是机构呢？显然这个呢是一个具有固定构件的这个运动链，就叫做机构。那么在这个机构中呢
也就是我们把这个机构的铰链、丝杆、运动链当取一个构件为固定构件的时候呢，就把它变成机构，那么这个机构呢叫平面铰链丝杆机构啊。那么在这个机构中呢，固定构件我们就称为呢机架啊，而且按已知规律运动的这个构件呢，我们就叫做原动件啊，它的运动呢是按照已知运动规律，这时候我们的表示呢通常画一个箭头来表示啊，那这个就表示原动件。那么从动件其余构件呢我们就叫做从动件，所以这个呢也就是从这个意义上来看啊，我们的机构你看实际上呢就是由机架、原动件、从动件组成的啊。那么这个机构的概念你看，一个呢我们从组成角度来看，机构是具有固定运动链，而从运动来看，机构呢是由机架、原动件、从动件组成的，而我们前面讲的这个机构呢是用来传递和变换运动的一种的可动装置，那么这个呢是从功能角度来定义的，所以我们希望同学呢能够对机构用从不同角度去理解啊，去掌握它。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讲的机构啊。那么机构实际上是由机架和原动件、从动件组成，那么这个概念呢是从运动的观点我们提出这样概念啊。那么另外呢我们还可以看出呢，当一个运动链啊，前面铰链丝杆机构啊，我们取构件四为机架啊，把它变成机构，那这时候如果我们取构件一或者构件二或者构件三为机架的时候呢，它也同样可以变成机构，因此呢我们在这儿可以得到一个结论，就是什么呢，同一运动链当取不同的构件为机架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获得不同机构的形式啊。那么这个我们将在以后的章节里边呢再进一步来阐述啊，进一步阐述。